开心啊！自觉摩擦具，咖啡甚香气美味。冇时间晒，望着要煎蛋。哇！寒人搞煎云，有营养沙冰奉上，酸溶下块面包去配红。全屋做家务神冲，做好我的一生，做埋埋地。卓斯，比起昨日，你今日真系靓咗好多喎。今天嘅职责经已准备，当今转机到，就是考验能力高。请老人会微微早餐大吃，无精精晒冷手冇得嗲，犀利！请老吃半啃食，以最快方法食晒。房吹尘，成杯将寻觅过。多美妙生活如在童话里。好啦，出发啦！我要开始新嘅冒险，是我证明自己的价值和英雄气概的机会。我会回到你的身边，回到家，焕发出充实的一日，焕发出耀眼的光芒。啊，小心点啊。好了，我也先走了，不过我会带我的小帮手。正如我经常都说，做家务都是冒险来的嘛。唉，树枝搞到我又是坐骨神经痛啊。咪住，我讲紧嘢，点解我会讲到嘢嘅？咩仔，睇嚟我寻晚许嘅愿望变成真啦。即系点啊？我哋会过童话嘅生活啊。唔系嘛，我哋中咗魔法啊。哇，好犀利喎！你睇下，看愉快生活多么充实，琴弦乐韵亦来赠兴，我哋亦今后快乐满腹，将永远能活出真美。早晨，早晨，早晨啊！浪一刻似幻化的梦，轻有趣梦。男仔齐齐唱，月儿成月发了。来奔放下，等我哋施解你，永远冇。